各式改造枪械摆满整桌，让人看了心惊胆跳。为了净化选前治安，警政署实施全国同步扫黑肃枪行动，动员全国警力9357人，破获47件犯罪组织，查获47名制品目标，逮捕234名帮派成员，并破获改造工厩9处，查获各式枪械94支，以及查扣不法金流约218万元。近日，国人被诱骗到柬埔寨，从事诈欺案件的这个人口贩运，经过刑事局及各县市警察局的一个清查，目前滞留在柬埔寨或者缅甸地方，具有帮派背景的国人总共有242人。那这个从他的一个滞留的一个比例来看，帮派所占的比例是相当的高。那因此，我们研判帮派介入到这个人口贩运，一定，有一定的一个程度。那因此，为了要斩断这个人口贩运的这个犯罪手法以及供应链，所以刑事局就发动全国这个扫黑行动。那这次这个帮派总共查获到47个组织，281人帮派分子来到案。另外，其中也有13件以及43人的帮派分子介入到这个人口贩运的情势。那因此，警方就针对这些活跃的帮派来再打击。那这一次的人口贩运帮派背景介入到人口贩运的竹联、四海、天道、风辉沙，还有其他的地方组合，这43人的涉及。那以后，警方也全会连续来在扫荡这些帮派分子。另外，近期发生几起的一个枪击案件，那为了遏制这些枪械的一个供应以及斩断它的源头，所以刑事局也通令各县市警察局来同步扫荡枪械。那这次扫荡的枪械总共有94支改造枪支，以及9处的一个地下改造工厂来查获。那相关的这些违法的形式，那警方一定会再继续追查溯源它的源头，包括如何进来、如何改造、流落到哪里，都是我们要溯源、要打击的。那有鉴于年底的一个九合一选举，国内的治安的维护相形非常重要。那因此，警政署也会针对国内的这肃枪以及帮派的危害，持续一波一波的一个扫荡，来维护年底的选举治安。刑事局清查改造枪械来源，锁定开设玩具模型枪店的郭姓男子，设有重嫌。专案小组经长期跟监搜证，查获他所藏匿待售的99把模拟枪。本大队分析近年来涉枪案件所使用的枪械，发现多属模拟枪加工改造。那使用的子弹多系市售空包弹改造而成。改造后的枪械其性能与制式枪械不分轩轾，在清查相关放售模拟枪零组件的商家锁定与你某家玩具枪店，那清查下游的一个买家发现确有改造枪弹的嫌疑。案件专案小组在查知了这批模拟枪存放仓库的地点以后在云岭、嘉义等地共查扣模拟枪99支。另外我们巡线也查获了下游购买枪支改造的郭姓嫌犯，同时起初改造的 MK18 突击步枪1支、冲锋枪2支、手枪2支、子弹及大批的改造工具。那全案已请新北地检署侦办。涉案的3名嫌犯均遭裁定羁押禁见。那我们这次所查获的改造长枪中有一把比较特别的，是 MK18 的突击步枪。那这把步枪原来是美国海军
军械部啊所研发制造的，那是专攻啊相关的执法单位啊来使用哦。它的改造的难度啊比较高，那性能啊威力也比较大。那目前啊，这个是我们国内啊首件啊查获的 MK18 啊突击步枪。那相关的执法单位啊，大概包括我们刑事局，还有海巡署等单位啊的特警人员啊，也有在使用。那这次啊，及时的来查获啊，避免它流入市面啊，造成啊人员啊生命财产上的一个损失。刑事局还查获以徐姓男子为首的诈骗集团，指挥旗下成员在社群软体创立假冒粉丝专页，张贴广告吸引民众上钩，在诱骗至投资平台注册投资，清查共有40多人受骗，财损高达2000万元。刑事局国际科跟新北市政府警察局永和分局一起合作，侦办这个竹联帮林仁惠筹资诈欺集团工作的这个犯罪行为的查缉。那本次行动的时候，我们先分第一波跟第二波。第一波的时候，在6月份侦破这个诈欺集团，里面有4名的机手，那他们从事的是假投资诈骗。他们的手法是先在 LINE 还有 Facebook 上面投放广告，吸引被害人能够轻松赚钱投资。接下来到第二步的时候，就由第二线的机手吸引这些被害人加入虚构的这些投资平台，另外还在加入拉把他们拉到一个群组里面，由水军去灌这个讯息，表示在这个平台上面获利丰厚，来吸引他们再继续加码。那当他们发现这些被害人有兴趣再进一步投资的时候，就会再把他们特别的拉入私人的群组，然后去告知他们如何在加码投资就可以赚取更多的钱。那当这些被害人发现他们一直不断的挪钱下去，看到平台上的数字增加，但实际上他们没有办法领出他们自己的钱的时候，就开始向集团的人反映。一旦这些被害人发现自己受骗的时候，这些集团的机手就把他们踢出群组封锁。那他们用这样子的手法进行诈骗，根据我们专案小组的清算，已经有多达40名的被害人受骗上当。那在第二波的行动当中，我们就根据这个第一波行动掌握到的市政去抓出这些集团上游的干部，那兵分3路去查获总共7名的犯嫌。警方表示，九合一选举即将在11月26号投开票，为遏止黑道帮派以暴力或黑金干扰选举，将于选前持续查缉改造枪械场所以及黑道帮派不法活动，确保选举的公正公平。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